完全不敢相信，4家医院都先后诊断为肺癌恶性肿瘤，结果是误诊。我刚看完了这个大哥自己去检查一个咳嗽，然后被先后4家医院都说是肺癌，要马上住院手术，恶性的，要不然会危及生命，结果都是误诊。我很难相信这个事情是发生在医疗这么发达的今天。我来跟你们讲一下他的经历啊，我看了我简直真的我都不知道说什么。大哥呢觉得咳嗽的比较厉害，所以去了第一家东莞的一家医院检查，然后做了一个普通的 CD。 这不检查不要紧啊，这看检查结果吓了一大跳。检查结果说他肺上有一个1.9毫米的一个什么结节，而且怀疑是恶性肿瘤。医生说这个东西会危及他的生命，赶紧要住院处理。因为恶性肿瘤你们也知道，一旦扩散的话完了，是吧？大哥看到这个消息的第一时间晴天霹雳，然后他也像普通人一样就觉得第一家医院可能没有那么权威，希望再到大一点的医院看专家，所以呢他就来到了深圳的一家医院，花了300块钱去挂了一个专家号，这是他的第2家医院。专家跟他说要做一个什么很专业的什么 CD 啊，然后要花1万多块钱，而且这个是不能够报销的。然后呢大哥也做了，结果是跟第一家一样，肺部有个1.9厘米的结节。大哥看到这个信息，说实话我很难想象当时他是什么样的一个心情。然后他自己去网上查阅了很多资料，自己去然后呢他跟医生说能不能先吃3个月的消炎药，然后医生说3个月太久了危及生命，建议他最多给他2个月。所以当时候医生开了一堆的消炎药，开给他完了之后，然后他去到他的武汉老家养病，吃完了2个月的消炎药，这回他想了说呢，哎呀，要不去做一个复检看一下吧。所以他拿着结果到他武汉当地的一家医院给了那个医生看，医生还惊讶说，哎，原来你还做了这样一个检查，你这个东西绝对是个要命的东西。据他的描述说是医生拍的胸脯跟他说，这个东西一定要做手术了所以大哥当时候也认了。然后他思来想去，考虑到家人在广东，所以又辗转反侧来到第4家医院，然后办理住院，准备要做手术然后在做手术之前不是有一个加强的 CD 让他做嘛？按照大哥的描述说，这个加强 CD 的意思说要确定一下这个肿物在哪里，要在哪里开刀什么方案的。做完这个 CD 呢，明天要准备做手术了嘛看一下哪里确定什么开刀什么方案的，做手术方案的。然后做完了之后CD 结果出来了，然后呢他准备去做手术前一天晚上，他决定拿着结果想问一下医生怎么样嘛，是吧？结果那天主刀医生没在，然后他问了一个值班医生，结果值班医生看了结果愣了半天，问他，你这肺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这么干净，为什么要住院，为什么要做手术？大哥说实话那一刹那如获新生。按照他的描述，我也非常能够理解已经被判了死刑，然后告诉你说这是误判的那一种心情。但是我说实话，我看到的整个描述有点颠覆我的认知。300块钱的专家号，1万多块钱的检查，竟然诊断结果是不对的，我难以想象。辗转反侧了4家医院，准备做手术，确定好了各方面方案，做最后的一个 CD 检查，然后才发现肺一点问题没有，是一个值班医生说的没有问题。我不知道他如果去问他的主刀医生
会怎么说，我也不知道他如果第一次检查直接同意住院做手术，到底是什么流程。我也更难想象为什么这么多家医院这么先进的检查，怎么就跟他说是肺癌恶性肿瘤，危及生命，马上住院要开刀。他不是应该要做最终诊断出来的这个加强 CT， 再去给这个患者说你要手术吗？我做个普通人，我难以理解。然后我翻看了一下大哥的这个评论区也有很多的说，医生确定什么阑尾炎的，他明明在09年都把阑尾炎割了，难道说他是阑尾炎？然后他说了把阑尾炎割了，医生就把检查丢掉了，然后重新打印结果。看完所有的大哥分享的故事，我真的觉得我们普通人面对所有的大病大灾面前，一定要保持自己足够的理智，面对这些问题。对，也不是说叫大家完全不相信医生啊，当然我们是相信科学的。此时此刻我真的不知道说什么，但我感觉我自己有很多话想说，